做绕这个啊，就是钢管的，但是钢管那不行，打不爆子啊，在未来打没有空挡了。然后呢，可能需要升级一个身份钢非常轻啊，给兄弟们看看这个不要死的人，这咋整的这？我以为它不要死的是这样的，然后把你崩合计了，肯定得背上了。跟这个有道我啥的这些东西清洗一遍。发动机中枪打开以后，发现这个化油的接螺丝还有箱底壳全部是碎片啊，看一下这箱底，全是碎的这个齿轮，然后头盘也是。箱底清洗干净以后，我们给发动机换了新的伸缩杆，安上钢盖，用扭力扳手打回位置，盖上钢盖，找好气门接系，加好机油，我们的发动机就不用完成了。运行的这个就是这个发动机背后位置，首先从这会来看，看一下压口啊，这块点模式，它就是上的时候这个加槽里啊，用力的东西，压模式，搞个模式打自己，然后刮塞，这个你可以用啊，那你这么少，这个在一半，然后接管水，这个发动机呢保养，如果发动机管接管水坏的话，这个发动机白讲啊，非常新的发动机，然后齿轮全部就是提出的别的变换，然后联动齿啊，我要齿联动齿变形了，这个位置都不知道有个一上来看这样打的，然后再来看对面的。我要是全打赢，来看清理，清理对的。然后这个更简单啊，这次造成这种原理就是这样，升级，当你没有做电池检查不多，一定要看这个方向上这样子。然后他们上底的时候，你打这个清理就能上来，然后这个齿的话是有个，有个一会大一会小，一会大一会小，然后要做成这样的意思啊，看到吗？所有的齿就全打掉，打掉以后，然后这个箱体负责外响啊，然后结果齿一个坏，这个齿也有变形了，对，反正这样是好用的。这是做场所的啊，兄弟们，不定期保养，这边做维修啊，你保养的话，你简单清理这个上底的，是不是维修变得更了？然后呢，时间不少这个费用啊。然后发动机呢就已经上车，而且都关闭了，历史的好几天，我们终于可以交货车了，发动机状态非常好啊。